我叫瓦卡，是一名游戏创业者。上期视频的点赞居然一晚上就过万了。然而，正当我考虑今天该更点什么内容时，躺平发育他又悄悄更新了。咱就说这游戏怎么每回都是偷偷更新呢？这次真人联机更新了快速加入模式，现在就算是自己一个人，也可以直接匹配玩家进入游戏啦。只要点击这里的快速加入，就会随机给你匹配队友和身份。不过有很多粉丝抱怨啊，匹配到自己玩猎魔者的概率太低了。这里小紫教大家一个百分百玩到猎魔者的方法，那就是自己建造房间，选择猎魔者，然后点击直接开始进行匹配，这样你就可以当猎魔者抓人类啦。协会的观众老爷们，别忘了咱们的老规矩呀，给瓦卡这期视频长按点赞，长按点赞过个万，下期更新绝不慢。每次都是下次一定，这次要是再不长按点赞，我就跪下来求你了。感觉匹配的速度还是挺快的啊，不知道匹配遇到的玩家实力到底怎么样呢？先观察一下他们的位置。快走，快走！哎，这边这三个进同一个房间，这是要玩贷款流啊！啊，对对对！果然啊，这三个人上了同一张床。行，看我一等怎么收拾你们。老板，可以行动了啊！直扑贷款流房间，我来！啊，别，离我远一点！这床才升了一级，看来这帮匹配玩家配合不太行啊！就是训啊！我警告你啊，不要那么拽，拽犯法吗？战役涌上来了，杀！发生什么事了啊？这么突然的吗？这房间其中一个玩家直接退游戏了，房间里的灯都拉闸了，不会是我压迫感太强了吧？哎，有装备了啊，先去拿装备。怎么只有一双鞋子呀？算了，总比没有强。回来一看，这人类床升到二级了，这俩人完全零配合呀。哎呀，烦的一批，还可以教你蹬短了。我鸡皮疙瘩起来了，你给我离我远一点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就是溜溜没你，别管我的，我没事。可以，我跟你当 CP。黑手，哎呀！还挺能扛的啊！别急，我再去拿一件装备。什么情况？这房间又退了一个！我的乖乖，这房间怎么成这样了？鬼屋都没这么暗吧？救命！救命！这屋里这么暗，人在哪儿我都看不清了呀！有了，干脆对个暗号试试啊！我叫你一声爸爸，你敢答应吗？必须的！哎呀，原来在这儿呢！现在场上就剩这俩人，外加一个天使了。先把这个奥兹门的淘汰掉。痛みを感じろ。何？开吧！That's good. 啊，完全不痛啊！不知道我顶不顶得住呢。完犊子了！偷袭！哎呀！捣乱是吧？我先收拾你！打我啊，笨蛋！臭弟弟，你可别把我逮住了！骂了吧你！啊！我现在四件装备啊，收拾你不是手到擒来？出来混，还讲不讲江湖规矩？我的规矩就是规矩。给你个大嘴巴！兄弟们，不是我说啊，这人发育的这么离谱吗？这么快震金门了，啊，完全不痛啊！开吧！哎呀，快走！我还就不信了啊，再试一次。听你那么说，你很勇。别痛痛痛痛痛！哎呦哎呦，不行啊，顶不住了呀！局我要速战速决，这几个人什么意思啊？又想玩贷款流啊？那我可不会给你好果子吃。杀！不是吧？你们仨不会是开黑的吧？怎么做到配合如此默契的？没关系啊，开局拿了装备，先把这个小房间的淘汰掉。我不要，我不要！给老子闭嘴！给你个大嘴巴！刺激！谁呢？我的天哪！总算让我遇到一局狂刷装备的了。前期有优势啊，先把小房间的挠掉，再来拿个新装备。现在就剩这俩房间里的人了，先收拾这个贷款流派。你别躲在里面不出声，我知道你在家。开门！不要！听你那么说，你很勇啊。解救是女王，自信放光芒。战役涌上来了。年轻人不讲武德，哎呀，还在这造炮台阻挡我前进，可惜都是没有意义的。哎呀，直接一波三杀，爽！那这剩下的最后一个也挺离谱啊，感觉资源都用来买游戏机和矿了，门和床等级都不高啊，根本没坚持多久就被我攻破了。我太难了，果然匹配还是玩猎梦者比较舒服啊，各位观众老爷们也快去试试吧。那我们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想看下期躺平发育，不要忘记长按点赞哦，长按点赞过个万，下期更新不会慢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